床了，起床了。7点，我走。你今天不是跟他们约了去赶海吗？现在已经快到时间了，一会儿退潮了。几点了？现在2点多钟。2点半。走，快点。现在是北戴河早上的2点半，我们开始3个人去赶海。我不是人吗？好吧，走。海边的第一次赶海正式开始了。啊，说带盐也忘了带。第一次赶海也没有经验，带的装备也不足，只能在海边盲目的寻找。你看看那浪推的。没有，还没有。你看他们那个工具就半米多长的那个，可能就是搞。不知道是个什么东西，就是想试一下，看看这个洞里头有没有东西。但这个洞有点大呀，也不想撑这洞。我不知道。不是说风浪越大鱼越多吗？可是我们3个小时的赶海之旅收获甚少，海鸥在海面自由地飞翔。对于海洋生物，这样的自由还能持续多久呢？当看到太阳缓缓从海平面升起，让整个世界开始亮起来的时候，太阳光照在海面，远处的天空给大海戴上了一个红色的头巾，海水、海滩都成了金黄色。这次赶海之旅虽然没有什么收获，但能看到这么美的海上日出，也算值得。赶海不成功，那就等着看日出吧。这是我们昨天晚上他们赶海的成效，抓了3条鱼，都翻个了。今天螃蟹，小螃蟹，3只小螃蟹。贝壳里面看这个人，哇塞，好好看啊！